0.62%，而且垂涎这把神器的职业可不单单是盗贼，连狂暴战、增强萨，甚至猎人都想拿下他。一个盗贼能入手恶魔之姬，这简直比登天还难。但是后来出现了盗贼皇帝，他就是靠双持恶魔之姬成了神一样的男人，成为了早期盗贼玩家的精神领袖，是无数的盗贼们向往着这永远的神话。第4件，沙赫拉姆黑剑。黑剑恒久远，一把永流传，这是一把传奇色彩很浓的武器。单看属性的话非常一般， 3.5 的攻速不算优秀，还不加任何白字。但妙就妙在它这个可以触发的6种特效，其中3个特效是可以给小队其他成员触发的，还有一个特效甚至传言会基于奈法利安这样的团队副本 BOSS。可以说无论 PVP 还是 PVE 都很有搞头，当初这把黑剑在手，任何 PVP 翻盘都不在话下，实在是变态无比。可惜的是，当年拿双手武器进本的近战不多，所以它稍微有那么一点鸡肋。第5件，六魔包。当年听说过这件装备的玩家，一定被它的特效感到震惊。优秀的雷风水火土元素伤害，加上额外的控制和召唤效果，让六魔包成为了当年拍卖行最贵的装备。超过9种攻击方式和5种控制方式，也让它成为了史上特效最多的装备。要知道当年它可是有100%法伤的加成，它曾经的辉煌，就连著名插件六魔包也是以此命名，可见它当时的影响力之大。不过唯一的缺点就是掉率太低，让它的价格高昂，再加上特效释放的不确定性，让玩家很难掌控这件带有趣味的道具。第6件，厄运钟摆。这把武器在当年对于那些热衷 U39 的玩家和倒卖低级极品战场装的地精们，一定明白这把武器的价值所在。小鹿之所以把它放在就是武器之首，是因为你能见到的厄运钟摆数量绝对少于橙色武器，而 4.0 的逆天速度和逆天触发特效也使其成为了魔兽世界3大慢速武器之一，其余的2把分别为抚慰者和刀片斧。尤其是厄运钟摆在 2.3 版本之后的绝版，使其价值大增，成为无数39小号梦寐以求的武器。只要你不用怀旧服的眼光去看，这把武器的逆天之处确实是实至名归。第7件，反对者。这是一把非常传奇的锤子，反对者有一个很多人都不知道的特效，那就是给你一个叫做铸铁之怒的 buff， 这个时候你只能用矮人语言说话。这个特效存在时间有10秒左右，出效果了喊话确实是矮人语。另外关于这个锤子的故事，如果有兴趣的高玩可以到燃烧平原部落飞行点，就是卡加斯下面的地图，和门口的一个地精说话，他会告诉你这个锤子的故事，很长很吸引人。传说中能与矮人交流，应该不是真的，因为这把武器只能说不能听。于是又有另外一个传说出现了，传说中及其反对者、收服者和铁胆之锤的话，那么这个有人知道是真的吗？第8件，无尽黑暗之刃。虽然这也是一个低等级的装备，但法师们一直把它视为逆天神器，这点基本没有异议吧。特别是职业刷子和带小号的金农都梦寐以求这把武器，但极低的暴力让很多想拥有它的法爷们望而却步。这么多年过去了，还有多少小伙伴记得当年法爷们日复一日的单刷阻隔鳄鱼的日子吗？1级暴风雪，1级傲爆骗回蓝，多少法爷就靠着它走上了发家致富迎娶白富美出任 CEO 的人生巅峰呢？而又有多少没有他的法爷日日夜夜的在马拉顿将公主揍得死去活来呢？第9件，无坚不摧之力。这把武器象征着一种力量，一种信念，它曾经属于萨满，也属于战士。从有坚不摧之力就可以看出其经典。这把锤子早期特效太过逆天，不得不惨遭削弱，无数小伙伴至今难忘。它的逆天之处就是早期的打道击飞效果极为逆天，后来特效从击倒改为了昏迷，无数玩家至今难忘。当时这把武器的出现，在江湖上刮起一阵腥风血雨。不仅如此，这把双手锤的造型同样十分霸气，犹如一个巨大的黑色猪头，所以被玩家戏称为猪头锤。第10件，爱德华之手。这件装备的特效很有用，击中后可能释放的下一个法术变为瞬发，有点类似于有一定几率获得法师的气定神闲技能。许多年前的一部视频影响了无数萨满玩家，视频中一个巨魔男萨满手持爱德华之手，爱喝变骷髅的药，这是最早的一部元素萨视频，那个瞬发炉石回到卡加斯的身影，估计很多萨满老玩家至今难以忘怀。如今这个特效早已砍成极速，但是它曾经是辉煌的，属于萨满的辉煌。它的经典之处可能是向剪刀手爱德华致敬。以后就是早期魔兽世界中带有极其逆天特效的装备，自 TBC 开始像这种逆天特效的装备就很少了，当然还有很多装备没有列出来，所以你们就不要怪小鹿没有列举眼球斧灰烬使者之类的了。好了，本期视频就到这里了，下期再会，爱你的鹿。